点赞及长按点赞三秒的朋友，早日脱单，一切顺心。酒吧碰见一妹纸，她说她调的酒是整个区最好喝的，这不胡扯吗？街头小黄都比她调的好喝。我想反驳她，想想还是算了，她说什么就是什么吧，谁叫她道理大呢？表妹非得给我展示新学的曲子，不得不说，这腿挺起来真好听。哦不，这音乐看起来真美。谁还没有一点艺术细胞呢？就这音乐，我一听就出来了。怎么说呢？这音乐一听就知道一定很丝滑。没什么才艺就给大家点个包助助兴嘛，提前祝大家春节快乐。哎呦卧槽，这是哪位大哥刷的火箭？花费了大量时间，费尽心思查了千条教程，终于选到了空姐对面的座位，结果到头来却没勇气开口说一句话。人不行，有再好的资源也没用，就像这只嘎了蛋的猫。一曲情欢，一首情歌两难，不经意间的小动作抓住了发财致富的尾巴。兄弟们觉得我这方法行不行？大姐，你这治疗行不行啊？臭小子，你懂什么？我这可是祖传的口活，通过牙齿的咬力来触及病痛的根部，达到一个嘴到病除的效果。我们之间不需要太多的语言交流，这就是心灵的默契，想必这就是夫妻之间才懂的暗号吧。第一天开学，兄弟们看看我亲自挑选的位置怎么样？生活要是过得去，谁愿意每天忙死累活的找富婆？面对生活，我向富婆低了头，不过还是换个丑的吧，这钱拿着都不踏实。这就是每个男生都梦寐以求的生活吧。魔镜魔镜，请你告诉我，谁是这个世界上最美丽的女人？果然是你。哎呦我的妈。女人狠起来就是可怕，连自己都骗。